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，看他啥反应。哎呀，我大哥呀，你这晚上今天晚上怎么了？怎么一个劲儿放屁？那别香！哎呀妈，你这吃有点不得消化。你明天能不能少吃点儿？你可真行。吃的不饿吗？那么老胖了，还给我得减减肥吧？都干吃不消化。这不排气，这不正常现象吗？这别放了啊！再放就翻出去放啊！那也由不得我，不是吗？把被掀开放，能不能？啊，那话说谁还知道怎么就来了？嘴闭上，别说话。Later。哎呀，我就问你，你能不能行了你啊？啊？这不这玩意儿又不是我能说了算。你能不能行？你能不能把被掀开？你为什么要在被窝里放？那不得被窝放你比较吗？你怎么呀？那你不能掀个被吗？那一会儿怎么睡觉？被都熏臭了。那我这不放完你不把被掀开，这不就散出去了？你这人你怎么这么大个人，你怎么一点不讲究呢？那话说他来了，这谁能讲究了吗？你这还真是。我告诉你啊，等会儿你给我憋回去啊，再给我憋回去，不准给我放了啊！我试试吧。真是挺大个人，咋回事啊？烦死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大哥！你这干什么？做一个专业的原因吗？这出来了！哎呦我拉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！你能不能行了你啊？让你玩意儿我吃，非生那个的黄豆就非让我吃。哎呦我！你能不能行了？你真恶心死我了！你就熏死！哎呀，别用我感觉拿纸。哎呀，你可真是，你真行你啊！用提前准备好的黄豆酱，扣点出来，趁媳妇不注意，再摸他手上，看他会有啥反应。哎呀，怎么这么臭？哎呦我，赶紧的给你纸擦擦！你看哎呦我的天！哎哎呀！